室友床铺内总有异响传出，凑近还能闻到一股剧烈无比的恶臭。我好奇询问，他若无其事答道：“你听错了吧，我床上什么都没有。”后来他外出买饭，异响再度传来，我鼓起勇气掀开帘子，却与一名胡子拉碴的半裸中年男子四目相对。而在他身侧，室友的床上全是我们不翼而飞的贴身衣物，还有排泄物。惶恐中，我隐约辨认出来，他是室友的爸爸。大家好呀，我是胖胖，好看的完结文来了，记得打开 WiFi 备好零食，正文开始。室友许妍是个顶级霸宝女，这从开学第一天起，我们便见识到了其恐怖之处。新生报到那天，直到快要到宿舍门禁时间，许妍才带着她爸爸姗姗来迟，两个人你侬我侬，亲密无间。许妍嘟翘着小嘴，手臂紧紧挽着许爸，皱紧眉头环视了宿舍一圈后，用极点无比的语气说道：“爸爸，我不想住宿，这里又小又破，而且这些人也不知道卫生习惯好不好，手脚干净不干净，他们要是对我下手怎么办？”我在一旁听着，眉头一抽一抽，就算要吐槽人，也别当着人的面说吧。而且我们怎么就不卫生了？我默默翻了个白眼。许爸闻言不赞同地摇了摇头，妍不能这么说人。我这才回头望了许爸一眼，对方衣着颇有设计感，整个人看起来儒雅随和。许妍被训斥，不高兴地撅起了嘴。许爸朝我歉意一笑，随后挨个向我们添加了微信，说是有什么事方便照顾，盛情难却。我只好加上了对方微信。紧接着，许爸开始马不停蹄地替许妍收拾起床铺，甚至连衣服也是由他来一件件挂进衣柜中。而许妍全程端坐在一旁的桌椅上，好整以暇的一边吃着雪糕，一边看着许爸收拾，一点多余的动作都没有。哪怕许爸已经累得满头是汗，忙碌了好一会，许爸才堪堪将许妍床铺好。眼见就要到门禁时间，许爸歉意一笑，就要告辞。许妍此时却出声喊住了他：“爸爸，我的被子你没塞好，这里还翘起了一个角，还有我的牙刷牙杯你也没帮我放到洗漱台上去，你让我怎么睡？还有刷牙。”许爸叹了口气：“妍，你先自己弄一下好吗？快到时间了，爸爸怕来不及。”乃至许妍听了这话，突然从椅子上跳了下来，就这么躺在了地上，开始撒泼打滚。我不要，我不会啊！你快帮我弄，不然我就不起来了。我瞠目结舌地看着这一切。许妍将近1.7米的身高，老大个人就这样直挺挺地躺在宿舍地板上滚来滚去，一边滚还在一边哭嚎，放声尖叫。许爸叹了口气，认命般前去将许妍从地上扶起来，好声好气劝慰了许久，又将被角粘好，牙刷杯放对。许妍这才破涕为笑，得意洋洋地朝我们炫耀般说道：“我爸对我可好了，什么都会满足我。”门禁时间已到，许爸朝许妍歉意一笑：“妍，爸爸真的得走了。”许妍点点头，同意将许爸放行。在许爸转身那一刹那，许妍突然又伸手拽住对方，紧接着他扯下许爸衣领，凑上前去亲吻了一下对方额头，两人之间的动作自然无比。我皱了皱眉头，心下有些奇怪，父女间这么亲密是正常的吗？但看许妍许父两人习以为常的模样，我还是没有多言。许爸才刚刚出门，许妍这头就拨通了他的电话：“爸爸，你路上要小心啊！一想到接下来那么长时间都不能和你见面，我就好心痛。”许妍对着电话那头絮絮叨叨地聊了起来，这一聊就是好几个小时，从晚上11点径直聊到凌晨1点。许妍毫不顾忌，嗓门颇大，恨不得所有人能听到她讲话。想到明天还有早八，我实在受不了，好言相劝道：“时间不早了，你们要不明天再说吧。”许妍这才依依不舍地挂了电话。她恶狠狠瞪了我一眼，阴阳怪气道：“关你什么事？你就是嫉妒我能和我爸打电话打这么久是吧？”我愣住，正想反驳，许妍却冷哼一声，收拾好衣服转身去了浴室洗澡，一路上故意发出各种噪声，乒乒乓乓，恼人的很。趁着他去洗漱的功夫，我感觉戴上耳塞，准备抓紧时间入睡，还不容易睡着没多久，我被一声巨响吵醒，迷迷瞪瞪睁开眼，拉开帘子，发现外面光线刺眼。许妍将灯全部打开，大声咳嗽了好几下：“你们看群里，我有话说。”我皱紧眉头，打开手机店就宿舍群，首先映入眼帘的便是许妍刚刚发来的一长串消息：“大家好，我叫许妍，来自上海，很高兴认识大家，未来4年我们要一起相处。由于我是一个 INFP 人，有些话不好意思当面跟大家说，在这里告诉大家，没有经过我的允许，不能动我的东西和坐我的床。我爸不让别人动我东西，宿舍要保持安静，打电话的出去打，不允许追剧看综艺。我爸从不让我看这些，宿舍内务我不参与。我从小被我爸照顾长大，不会做这些事。宿舍不允许开空调，我爸说吹空调容易冻感冒。晚上10点后必须关灯，我爸说晚睡对身体不好，如果有人违反以上条例，将被罚款50，作为对我的补偿。暂时就以上这些，等我想到别的再补充上去，心里一阵恼火。许妍大晚上把人吵醒，就为了让我们看他这无厘头的消息，上面写着要10点开灯，不允许吵闹，可现在已经凌晨2点，许妍却将灯全部打开，还接连不断地发出各种噪音，恼人睡眠。他要求我们的自己却一条都没遵守，全篇5条看下来，句句不理我爸，让人看了心烦。我深呼吸几口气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脑海中回忆起自己在小某书上看到的帖子，帖主刚开学也遇到了发这样消息的室友，一开始同样感觉有些疑惑愤怒，但下一秒室友就给每个人都发了大额红包，后续更是各种大牌礼品不断，
底下评论区纷纷说道：“这是真公主！”我看着许妍发的这条消息，和网友那条起码有70%-80%相似度。想到这，我内心不禁蠢蠢欲动起来，就等着下一秒赶紧抢红包。剪切版里的天空一声巨响，老奴响亮登场，早已准备好。可我左等右等，直到许妍睡着也没等来红包。听着她大声如牛的鼾声，我突然顿悟，自己碰上的原来不是公主，而是一个公主病和顶级霸宝女才对。第二天一早起来，许妍像个没事人一般，继续我行我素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她果然在按照她所列举的那些条例来对待我们。岭南夏日的气温常常能飙升至37、8度，光是待着不动都会出一身汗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许妍还是拼死不让我们开空调，哪怕她自己也常常被热得大汗淋漓，脸色通红，却还是会坚持在我们开空调时突然恶疾发作，躺倒在地上又哭又嚎，非逼着我们把空调关上，不然她就会一直在地上哭下去，无论如何都不肯停歇。我找过辅导员，和许父说过，均无济于事。我们被逼得受不了，只好跑去教室和图书馆待着。可到了晚上，还是得回到宿舍里忍受炙热。学校宿舍的空调有一套独立的电费系统，电费另算另缴。趁着有一回许妍请假回家，我们赶紧往空调里充了钱，享受这来之不易的清凉。许妍很快回来，我们又失去了空调。可我每回登录系统，总是能发现电费在莫名其妙减少。直到有一回我提前回宿舍，这才发现许妍一直在偷偷吹空调。原来她不是嫌吹空调冷，只是不想为空调钱罢了。我当时差点就气笑，直接就推开门冲了进去，和她对峙。你不是说你不能吹空调吗？那你现在又在干什么？许妍一脸心虚，视线左顾右盼，但很快她立马便变得理直气壮起来，十分咄咄逼人。我就吹这一回不行吗？空调摆在这不就是让人用的？我懒得和她吵，径直冲到许妍面前，想把空调遥控器拿走。此前空调遥控器一直被他拿在手中，我们有时趁他不再想开空调，却无论如何都找不到。哪知许妍见我要来拿空调遥控器，立马发了疯似的将其从桌子上摔了下去，啪的一声，遥控器四分五裂，许妍惊声尖叫起来。啊！你不让我吹，我也不让你们吹，我差点被气死。我什么时候说不让他吹了？这件事最后不欢而散。自此以后，许妍更是暴露了本性，更加肆意妄为起来。先前他每天都要和许父煲电话粥到深夜，被我们提醒好几次以后才会不情不愿地挂断。而空调事件以后，许妍直接变本加厉，不仅从电话换成了视频通话，而且基本上再也没停歇过，一条少说要打12个小时以上，连熄灯睡觉了也不肯挂断，非要挂在那里碎碎念。许妍可谓是无时无刻都在和他爸打着视频电话，无论什么场合都如此。甚至有一回，因为宿舍的卫生间被人占用，而我又恰好有要紧事需要马上换一身衣服，我便只好在下面拉起床帘换衣服。在换衣服之前，我特意嘱咐其他室友，包括许妍，另一个室友了然点头，再也没往我这里看过一眼。许妍则是依旧在我行我素的和他爸打着视频通话，对我不理不睬，直到我叫了他好几声，许妍才不耐烦的点点头，表示自己听到了。我这才放下心来换衣服。可当我刚刚换好衣服，不经意扭头回望一眼时，却发现许妍正寻了一个调转的角度，恰好让手机拍到了换衣服的全程。我当即气得要命，许妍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刚刚在换衣服，你拍到我了。许妍不以为意，不仅没有道歉，反而倒打一耙，拍到就拍到喽，谁要看你啊？别这么自恋好不好？我顿时气血上涌，读了这么多年书，第一次见到这种奇葩，要不是其他室友好言相劝，我差点和他干起来。这样苦不堪言的日子持续了近1个月以后，许妍突然转了性，他不再阻挠我们开空调，也不再动不动的就和许爸打10几个小时电话，相反，他变得异常平和，没再和我们吵架以及对着干，这是好事。然而不知怎地，我内心始终隐隐约约有种不安的感觉。从许妍停止和他爸打电话那天起，我总能从他的床铺中听见莫名其妙的异响。可那时许妍明明不在床上，每当路过许妍的床铺，我总是会闻到一股强烈无比的恶臭，就像是长时间没有打扫过的洗手间一般。更加吊诡的是，有时半夜从睡梦中惊醒，夜深人静时，我能听见许妍正在床铺中和人小声说些什么。与此同时，我和其他室友的贴身衣物也奇怪地消失了好几条。我按捺不住好奇心询问许妍，她若无其事答道：“你听错了吧，我床上什么都没有。”后来许妍外出买饭，异响再度传来，我鼓起勇气掀开帘子，却与一名胡子拉碴的半裸中年男子四目相对，而在他身侧室友的床上，全是我们不翼而飞的贴身衣物还有排泄物。惶恐中，我隐约辨认出来，他是许妍的爸爸。我瞪大双眼，惊恐无比。许妍的爸爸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他又在我们寝室待了多久？一想到自己和一个陌生男人同住了不知多长时间，我鸡皮疙瘩都起了一身。极度惊惧之下，我不可避免地从喉头发出一声尖叫。男人的眼神一下子变得阴狠起来，他皱紧眉头，放下手中的内衣裤，俯趴下身子就要朝我冲来。我赶忙将帘子扯了回去，想为自己争取一点逃跑时间，随后直接转身匆忙想要爬下上床的楼梯，但还是慢了1秒。男人伸手将帘子大力扯开，力道之大，连床帘架子都弯折。紧接着他长臂一展，一只手捂住我的嘴，另一只手掐住我的脖子，径直把我拖入了床中。我所有的呼救都淹没在口中。男人急促地大喘着气，恶狠狠瞪着我。末了，他眼神上下扫视我一圈，凝重的脸色顿时变得淫邪起来。身材不错嘛？男人嘿嘿一笑，我心下一沉，有了个不好的猜想。
果然，下一秒，男人随手扯过一旁的衣物，将其塞进了我嘴里。随后，他用一只手桎梏住我，腾出另一只手来开始解裤子。我奋力挣扎，但男女之间力气太悬殊，根本无济于事。其余室友又恰好都外出去买饭了，眼下宿舍里就我和这个不速之客。我渐渐绝望，男人见我挣扎太过，恼了。他气急败坏地掐住我脖子，嘴里不干不净地骂着些什么。窒息感渐渐传来，在彻底晕过去前一秒，我拼死抬起脚，狠狠朝男人下身踹了过去，毫不留情。男人吃痛哀嚎，也放开了桎梏我的手。我急忙抓住机会，一把推开他，连楼梯都没时间下，便径直从上床跳了下去。不过腿上传来钻心的疼，我一瘸一拐从地上爬起来，赶忙打开门就跑出去。然而当房门打开后，我却愣在了原地。门外正直挺挺地站着一个人，身躯恰到好处地挡住了我的去处。他面无表情地看着我，轻声问道：“你要到哪里去呢？”就这么耽搁的一阵功夫，许父重新追了上来。许岩默默无言地转身将门反锁，好似一切如常般将饭放到自己桌子上吃了起来，将我和许父忽略了个彻底。他这样的反应太过怪异，既不像是一个正常人在看见舍友被自己父亲追赶会有的反应，也不像是帮凶会有的反应。我咬紧牙关，扭头回望许父，只见他原先儒雅随和的样子全然不见，双颊凹陷，眼下青黑，眼中布满了红血丝，看上去猥琐又恐怖。许父全身上下只穿了一条平角裤，腿上还沾有些许排泄物，有阵阵恶臭从他身上传来，和我之前路过许岩床位时闻到的那股臭味如出一辙。我不禁有些作呕，趁着他还没有对我继续动手的打算，我惊恐发问：“你为什么会在我们宿舍，而且还藏在了许岩床铺里？你又在这里躲了多久？”许父嘿嘿一笑，那笑声在这狭小的宿舍空间里显得格外刺耳，仿佛来自地狱深渊的魔音，透着无尽的寒意与诡异。我闺女离不开我，我自然得陪着她，这宿舍不也跟家一样吗？我难以置信地看向许岩，希望他能给出一些解释，或者至少表现出一些惊讶或愧疚。但许岩只是漠然地吃着饭，仿佛眼前的一切都与他无关。你胡说，许岩已经是个成年人了，他怎么可能需要你整天躲在他床铺里？我愤怒地反驳道，试图唤醒许岩心中的一丝良知。许父冷笑一声，眼神中闪过一丝疯狂。你不明白，我们是不可分割的整体，妍妍从小就是我一个人的，谁也别想把她抢走。他一边说着，一边拖着脚步朝我逼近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我的心口，让我的恐惧如藤蔓般疯狂滋长。我拼命往后缩，后背抵在冰冷的墙壁上，无路可退，眼神慌乱地在许岩和他父亲之间游移，希望能从许岩那里得到一丝帮助。可他依旧自顾自地看向别处，头也不抬，仿佛眼前这场惊心动魄的挣扎与他毫无干系。咬咬牙，我趁着许父不注意，悄悄从裤袋里掏出手机，拨打电话给了辅导员。电话很快接通，可还没来得及说话，许父便发现了我的小动作，他顿时怒气冲天，飞快将手机从我手中抢夺过来，摔了个粉碎。我彻底慌了，眼下可谓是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。许岩，你快醒醒啊！我可是你室友，你怎么能任由你爸这样胡来？我声嘶力竭地呼喊着，嗓子因之前的挣扎已变得沙哑不堪。许岩这才缓缓抬起头，眼神空洞地看向我，嘴角勾起一抹似有若无的笑，那笑里没有丝毫温度，更像是一种冷漠的嘲讽。我爸对我好着呢，他做什么都是为我好，你别不识好歹。他的声音轻飘飘的，却如重锤般砸在我心头，让我彻底认清此刻孤立无援的绝境。许父已经走到我跟前，他蹲下身子，粗糙的大手捏住我的下巴，将我的脸抬起，恶臭的气息喷在我脸上，我胃里一阵翻江倒海，几欲作呕。小丫头，你要是乖乖听话，别到处嚷嚷，我还能对你好点，要是不识趣。他话未说完，眼神中闪过一丝狠厉，手上的力道也加重几分，疼得我眼眶泛红，泪水不受控制的滚落。我强忍着恐惧与疼痛，咬牙切齿道：“你们这是违法的，私自闯进女生宿舍，还对我动手动脚，你们逃不掉的。”许父像是听到了什么天大的笑话，仰头大笑起来，那笑声癫狂而扭曲。违法，在我眼里，我闺女的话就是法，我不过是来照顾她，谁能管得着？这时，宿舍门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敲门声，伴随着辅导员焦急的呼喊声：“许岩，开门！我收到消息说你们宿舍出事了，快开门！”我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，用尽全身力气大喊：“辅导员，救我！快救我！”许父脸色骤变，慌乱地看向许岩，许岩却依旧不紧不慢，镇定得让人毛骨悚然。他起身，悠悠走到门前，隔着门说道：“老师，没事呀，我们就是闹着玩呢，您别操心了。”辅导员显然不信，声音拔高了几分：“许岩，别开玩笑，我必须进来确认大家的安全，再不开门我就叫宿管拿钥匙了。”许父在屋内急得团团转，眼神中满是阴鸷，低声咒骂着，手忙脚乱地开始找地方躲藏。我瞅准这个时机，猛地站起身，朝着门口冲去，却被许父一把扯住衣角，狠狠摔在地上，膝盖与手掌擦破了皮，鲜血渗出。我顾不上疼痛，继续挣扎着往门口爬。许岩见势不妙，打开门想阻拦我，辅导员趁机挤了进来，看到屋内混乱不堪的场景，还有衣衫不整、狼狈至极的我以及半裸着的许父，脸色瞬间变得煞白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辅导员怒吼道，眼神中满是震惊与愤怒。许岩还想狡辩，我抢先哭诉着把事情的来龙去脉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，从许岩的种种奇葩行径，到发现许父藏在床铺，再到刚刚遭受的惊吓与侵犯。辅导员听完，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许父严厉说道：“你一个大男人，怎么能做出这种事？跟我去保卫处，这件事必须严肃处理。”许父还想耍赖，张牙舞爪地叫嚷着，可在辅导员威严的目光下，
渐渐没了气焰。保卫处的人很快赶来，将许父带走。我被送去了校医院检查身体，一路上我心有余悸，身体还止不住的颤抖，脑海里不断回想着那可怕的一幕幕。在医院做完各项检查，所幸身体并无大碍，只是些皮外伤和淤青，但心理上的创伤却如阴霾般笼罩着我。回到宿舍后，其他室友也都回来了，知晓事情经过后，纷纷围过来安慰我，眼中满是心疼与愤慨。宿舍里许岩的床铺已经被清空，学校对他做了休学处理，让他回家反省，同时也联系了他家里其他亲属，告知此事的严重性。然而这件事的余波并未就此平息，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我每晚都会被噩梦惊醒，梦中许父那狰狞的面孔和淫邪的笑如鬼魅般缠着我，让我无法安睡。走在校园里，只要听到稍大一点的动静，我都会惊得浑身一颤，往昔那个开朗自信的我仿佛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满心的戒备与恐惧。学校为了安抚我，安排了心理老师定期给我做辅导，室友们也时刻陪伴在我身边，不断开导着我。在一次心理辅导中，我鼓起勇气向老师倾诉内心深处的困惑。老师，我不明白，许岩和他爸爸怎么会变成这样，那种亲密，那种依赖，太不正常了。老师轻轻叹了口气，神情凝重地说道，或许他们之间有着过度依赖的共生关系。许岩从小被父亲宠溺过度，导致心理上的成长停滞，而他父亲也习惯了全方位掌控他的生活。这种扭曲的亲情模式，一旦遭遇外界环境的冲击，就容易走向极端。随着时间慢慢流逝，我努力尝试着自我疗愈，在室友们的鼓励下，我重新加入社团活动，试着和朋友们去操场跑步、打球，让阳光与欢笑一点点驱散内心的阴霾。而学校也加强了宿舍管理，增设了门禁人脸识别系统，严禁非宿舍人员随意进出，还定期开展安全教育讲座，确保类似的悲剧不再上演。可就在我以为一切都在慢慢变好，那段可怕的记忆即将被尘封时，一个偶然的机会，我在校外的一条小巷里，竟再次看到了许岩和他父亲。许岩挽着许父的胳膊，两人有说有笑，许父依旧衣着得体，一副儒雅模样。若不是亲身经历，我简直不敢相信眼前这看似温馨的画面背后藏着那般不堪与恐怖。我下意识地转身想躲开，可许岩眼尖，一眼就看到了我，他眼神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，有惊讶，有尴尬，还有一丝难以言喻的怨怼。他拉着许父快步走到我面前，脸上露出一丝挑衅的笑，好久不见呀，过得好吗？我强装镇定，冷冷回道，托你们的福，好得很。你不是被休学了吗？怎么还会出现在这里？许岩洋洋得意地答道，区休学而已，我爸早就托关系给我弄好了一切，等过段时间我便又能回去上学了。林乐，你别以为这件事就这么接过去了，我会像鬼一样缠着你的，你害得我爸被闲言碎语侵扰，我们不会放过你的。许岩面目狰狞地看着我，眼神中是刻骨的恶意，让人不寒而栗。许父看着我，眼神中也毫无愧疚，反而带着点莫名的审视，仿佛在探究我是否还会对他们造成威胁。我们的争执引来路人围观，眼见围观的人越来越多，许岩缓和了神色，脸上扬起虚伪的笑，假装我们已经冰释前嫌，之前的事是个误会，我爸就是太担心我，才会做出那些冲动的举动，你别放在心上。许岩若无其事地说着，像是在讲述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目目而视。误会？你知不知道我那段时间经历了什么？你们差点毁了我。许岩撇撇嘴，不屑地哼了一声，你别这么矫情，不就是吓着你了，又没真把你怎么样。我看着他们这副颠倒黑白、毫无悔意的模样，知道和他们讲道理只是徒劳，转身快步离开。背后传来许父低沉的声音，丫头，躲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那声音像是诅咒，让我脊背发凉。我意识到自己绝不能如此坐以待毙，如果我再不做出反击，许岩和许父绝不会放过我。回到学校后，我第一时间将校外偶遇许岩父女的事告知了辅导员和保卫处，他们同样深感震惊与愤怒，再次郑重承诺会加强监管，绝不让那两人有机会再胡作非为。然而我心底清楚，学校多半只是托词，他们只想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并不会将其放在心上。而且许父在学校里有认识的人，只交给学校来管，后果将不可预测，唯有主动出击，掌握足够证据，将事情闹大到不得不管，才能真正将许岩他们绳之以法，让自己永绝后患。我开始悄悄收集过往种种遭遇的物证，翻出宿舍水电费异常的记录截图，那记录上清晰显示着许岩独自使用空调时电量的飙升，找出被许岩摔坏的空调遥控器残骸，他是当日冲突的无声见证者。我还整理了与许岩在宿舍群里那些关于奇葩规定的聊天记录，字里行间满是他的无理与霸道。同时我积极联系室友们，大家齐心协力写下详尽的亲身经历证词，每一个细节，每一次委屈与愤怒都跃然纸上。接着我以宿舍东西被偷为理由，向学校申请查看宿舍楼道监控，希望能捕捉到许父潜入宿舍的关键影像。起初过程并不顺利，学校出于隐私考量有所犹豫，但在我声泪俱下的陈情阐述自身面临的潜在威胁后，校方最终同意配合。幸运的是，监控录像里确实拍到了许父鬼鬼祟祟出入宿舍的画面，那身形，那时间点，与我记忆中床铺传出异响，贴身衣物失踪的时段完美契合，这铁证让我的底气更足了几分。拿到这些东西后，我心里缓缓松了口气，面上忍不住露出一个笑来。接下来可有好戏看了，我将许岩对我做的事情发到了网上，谁能帮我？舍友把他爸藏在宿舍里，还想对我下手，本来他已经休学了，
但又不知找了什么法子重新回到学校，还说不会放过我。很快便引来大批热心网友替我出头，在网友们的关注和支持下，我的事情迅速在网络上发酵，甚至登上了热搜榜。各种评论和私信纷至沓来，有的表达同情与愤慨，有的提供法律建议，还有的分享类似经历。这女的可真奇葩，救命啊！大学里真的会有这种人吗？如果是我女儿遇见这种事情，我绝不会放过这2个人。支持博主坚持维权，不要放弃。更有住得近的网友直接来到了线下辱骂许妍许父。很快，许妍许父变成了人人喊打的家伙，名声彻底臭了。这股强大的舆论力量让我感受到了一丝宽慰。随着热度的不断攀升，一些媒体也开始关注到我的事件，他们主动联系我，想要深入了解事情的经过并进行报道。我毫不犹豫地接受了采访，将我所经历的一切，包括许妍的公主病行为、许父在宿舍的恐怖行径以及学校处理此事的态度，都毫无保留地告诉了他们。媒体的介入使得这件事的影响力进一步扩大，社会各界都对此展开了广泛的讨论。学校方面在舆论的压力下，终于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他们不再试图大事化小，而是成立了专门的调查组，重新审视这起事件。保卫处加强了对校园的巡逻和监控，确保许妍父女不会再次进入校园对我造成威胁。同时，学校也与警方取得了联系，将我所收集的证据提交给了警方。警方迅速展开调查，对许妍父女进行了传唤。在警方的询问下，许妍父女依然试图狡辩。许妍坚称她父亲只是担心她在宿舍的生活，才偶尔进入宿舍照顾她，并没有恶意。许父更是声称自己对我没有任何不当行为，一切都是误会。然而，我所提供的证据确凿无疑，监控录像、物证以及室友们的证词都让他们的谎言不攻自破。同时，我也联系了律师，准备对许妍和许父提起民事诉讼。我不能再让他们逍遥法外，他们的行为已经对我造成了严重的心理创伤。警方迅速立案侦查，凭借证据的有力支撑，很快锁定许父的违法行径，将其抓捕归案。庭审那日，我作为受害者出庭，直面许父。尽管他眼神依旧阴鸷，试图狡辩，可在如山铁证面前，一切抵赖都是徒劳。最终，法官宣判许父因非法侵入他人住所、意图实施侵犯等多项罪名成立，判处有期徒刑数年，锒铛入狱。而许妍在许父被抓后，精神状态愈发癫狂，起初只是在校园周边游荡，逢人便胡言乱语，大谈他与父亲的委屈，说世界都在与他们作对。后来甚至当街撒泼打滚，举止失常。知道许妍也是因为许父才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后，我想你心理咨询师对我说过的话，心中不免有些悲凉。本想拉许妍一把，可他却极为抗拒他人的抗拒，觉得他们都是来拆散他和许父的坏人，我帮不了他。校方和警方担心他伤人伤己，联系专业精神鉴定机构对其评估，结果显示他因长期过度依赖父亲，在家庭扭曲关系及此次事件冲击下，患上严重精神分裂症，失去了正常生活自理与分辨是非的能力，被依法送进精神病院接受长期治疗。历经这场惊心动魄、漫长煎熬的风波，我身心俱疲，却也在磨难中对心理学燃起炽热求知欲。那些被恐惧笼罩，在黑暗中挣扎的日夜，让我深知心理创伤若无人指引，足以吞噬一个人的生活。于是，我在大学余下时光里拼命研习心理学专业知识，课余泡在图书馆查阅典籍，假期参加各类心理学实践工坊，向资深专家请教。凭借不懈努力与对他人痛苦感同身受的共情力，我考上知名院校心理学研究生，继续深耕。回望过去的那段时光，我感慨万分。那段经历虽然痛苦和难忘，但它也让我更加深刻地认识到了人生的意义和价值。我开始了自己的职业生涯，成为了一名心理咨询师，希望能够用自己的专业知识和经验去帮助更多的人走出心理阴影，重拾信心和勇气。在工作中，我遇到了很多不同的人和事，以往许父带给我的阴影也渐渐消散。我的生活虽然曾经被许妍和许父的恶行所破坏，但我选择了坚强和反击。我不仅让自己的生活重回正轨，还帮助了更多的人。许妍的悲剧不会再上演，让他们逃离魔窟，从畸形的关系中摆脱出来，找到自己的人生意义，重获新生。如此，我也心安。全文完。